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老年讲堂，希望大家能给糖糖点个赞，您的支持是糖糖最大的动力。今天糖糖要给大家分享的是，你以为的好习惯会导致老年痴呆，可惜很多人都还不知道，老年痴呆又叫阿尔兹海默症，也被称为上帝最恶毒魔咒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它比癌症还可怕，至今病因未明，没有药物可以治愈，只能缓解。从小事儿开始遗忘，到最后忘了自己是谁，失去认知、思考、自理能力的同时，还可能有攻击性、乱骂、乱打，对自己和家人来说都是悲剧。三秒钟我们只能眨眼两次，但是三秒钟全球就会增加一位新的确诊病例。在我国，再过几年，一对夫妻赡养的四位80岁以上老人中，就将有一位是阿尔茨海默病患者。更可怕的是，科学研究发现，一些所谓的好习惯其实可能是老年痴呆的元凶。一、清淡饮食，不舒服吃清淡点，生病了吃清淡点，大病初愈吃清淡点。医生常说这句话，但是清淡到底是指什么？很多人走向极端，将清淡饮食等同于长期吃素，甚至油和盐都不敢吃。如果长期吃素，会导致虚弱无力、面色苍白、容易疲乏、精神不集中、记忆力减退等症状。严重缺乏营养时，甚至会造成老年痴呆、结石、骨质疏松等疾病。尤其是老年人群，应特别注意营养，常吃鱼、禽、蛋和瘦肉类等优质蛋白质，保证蔬菜、水果摄入，糖和盐要控量，但是一点不吃，对身体更不利。二、太爱干净。英国剑桥大学的莫莉·福克斯博士及其同事对192个国家的相关数据进行了分析，结果发现卫生条件和设施更好、城市化更高的国家，认知障碍症发病率也更高。其中卫生设施好的国家，认证障碍症发病率高出 33%。 经常消毒、经常使用抗菌类药物、从不接触大自然，当生活环境太过洁净，也是对生态平衡的破坏。三、睡得太足。睡少了不好，睡多了也不好。美国加州大学圣地亚哥药学院和美国癌症学会花了6年时间调查了100万人，结果发现成年人睡眠时间在 6.5 到 7.4 个小时之间，死亡率最低。睡眠超过8小时的长睡眠者，中风的可能性增加到了 146%。 美国弗雷明汉心脏研究人员发现，每天睡眠超过9个小时的老年人，患老年痴呆症的风险两倍于平均水平。不过假如你一直都必须每天睡9个小时以上才舒服，那没有必要故意更改作息。而若是为了赖床，或是突然莫名每天昏睡9个小时以上，前者就要克服自己的惰性，后者就得去医院了。因为昏睡是老年痴呆症的早期症状。四、最全老年痴呆防治手册。两大误解。一、老年痴呆是自然衰老。错，它是一种疾病。二、老年痴呆完全无药可医。错，吃药可以缓解进程，提高生活质量。五大陋习请远离：一、抽烟；二、吃东西狼吞虎咽；三、吃饭吃很饱；四、饮烈性酒；五、使用铝制的炊具和餐具。九个锻炼大脑秘诀：一、房间多挂照片回忆快乐；二、建立记忆中心，准备一个橱柜或桌子，放上所有重要的东西，比如钥匙、门禁卡、病历、药物，巩固记忆，减少健忘。三、闭着眼睛找灯开关，调动多种感官做同一件事，可以锻炼自己的神经系统。四、手里装核桃，刺激手上穴位。五、学门乐器做大脑操。六、常吃菠菜。德国乌尔姆大学研究发现，富含抗氧化剂的菠菜可以降低患阿尔茨海默症几率，不过吃之前要抄一下。七、学一门外语。八、适量吃点鸡肉。九、每天散步20分钟。十大早期症状预警：一、记忆力衰退，记不起眼前或短期内发生的事儿；二、处理熟悉的事情出现困难；三、语言表达产生困难；四、丧失时间观念和方向感，甚至会迷路；五、判断力和警觉性降低；六、理解力或安排事物的能力下降；七、常把东西乱放在不适当的地方；八、情绪发生巨变，动辄发怒；九、个性改变；十、失去活动力，无法照顾自己。今天分享到这儿了，大家别忘了给糖糖点个赞，同时可以到 Facebook 和糖糖互动，您的支持是糖糖最大的动力。